过年包饺子喽！过年喽，过年喽，我的朋友们，去年 Maki 在成都尝试过做饺子，但是今天要挑战一下，在德国做一下正宗的中国饺子，用德国的原料做出来正宗的中国饺子，可不可能？能不能行呢？味道怎么样呢？还有我老爸和老妈，他们觉得味道怎么样呢？今天我们就要挑战一下，就要试一下了。开始之前，我想知道今年过年你们吃饺子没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那你们吃了什么？准备吃什么呢？你们可以在评论里面跟我分享一下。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马上要去厨房了，要开始做饭了。如果你们也好奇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小伙子 Maki，那就是我。我今天当然又来了，我们一起要过中国的新年了，要过春节了。欢迎各位朋友来看一下今天的视频。俄罗斯的饺子，我爸妈他们吃过，他们做过。中国的饺子，他们当然还没有吃过，没有尝试过。那么 Maki 今天要额外的挑战一下，没有任何的智慧的情况下，自己从脑子里面把这个中国的饺子做出来，就是按照上次做的这个做法一样的做一下。反正我现在已经很饿了，所以说直接动手吧。来喽，这个是我们的饺子皮，然后有水，有面粉，有牛肉馅，有蛋，有香菜，有姜，有蒜，有葱。开始吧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些蔬菜切一下。切好了就好做这个馅儿，要装在里面的馅。开始吧，东西已经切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把肉馅、牛肉馅加进去，再加两个鸡蛋，增加点味道和蛋白质。一个，两个，可以。然后接下来，我们这个先把它好好的揉一下，先搅拌一下。嗯，这个感觉，嘿嘿，有点不好。然后接下来最重要的一个部分，包饺子，先把馅儿放进去，然后就这样包。嗯，可以。然后就把它粘在一起。Felix 也好想要这个饺子，待会儿给他吧。然后老妈也想试一下包一个中国的饺子，先把馅儿放进去。可以哈，技术。然后他还想这样包一次，哇哦！专家哈，这个应该是俄罗斯式的包饺子的方法。来嘛，妈妈边做，Maki 边做，他做俄罗斯式的方式，Maki 做中式的方式，双文化的饺子。现在包了几个，十几个吧。先倒进去，先煮第一波吧。饺子在煮了哦，来嘛，我觉得差不多了，好香啊！先把它们拿出来吧，看看这个效果。我觉得看着还不错吧，有一些打开了，有一些撕开了，没问题，也可以吃。然后我们还要做一个酱，一个四川的正宗的一个酱，这个是辣椒粉，然后这边还有这个是啥？这个是酱油，然后还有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芝麻油，然后还有这个醋，香醋。嗯，
这个感觉不错哈，跟川菜馆一样，我们可以在德国这边开一个川菜馆，可以，该试一下了。做好了的饺子，老妈来了，老爸来了，吃吧。中国的春节在德国吃中国的饺子，现在真的该试一下了。哇，老爸来了，蘸这个调料，然后该试一下了。怎么样？Good，very good。啊，可以，中国饺子。好，该我了。我的朋友们当然要用这个筷子试一下，来一个很大的一个饺子，蘸这个调料，必须的。然后试一下。可以，味道不错，跟四川的饺子差不了多少，真的。味道有一点点淡，我觉得里面可以放更多一点的调料，但是真的是四川的味道，太好了，太幸福了。然后我的朋友们，这个是奶油，哇，爸爸把奶油放在这个四川的酱上面，然后他要试一下了。这个就是俄罗斯和中国哦混合的吃法，哦，他坏了。妈妈也来两个饺子。Schmeckt sehr gut, Schatz. 他说：“好好吃。”朋友们吃完了今年的春节饺子，吃了20多个饺子，现在非常的饱，然后味道是真的还不错。去年和健身光头大哥一起做了这个饺子，然后今年就给我的德国父母尝试了一下中国的饺子，其实他们也觉得挺好吃的。今天我在有限制的情况下，有限制的资源的情况下做出来的这个中国饺子，你们感觉怎么样呢？如果我给你们做的话，你们敢不敢试一下呢？评论里面跟我说一下。我想再次祝各位朋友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，如果你们觉得有意思，如果你们喜欢，那就记得帮 Maki 点个赞，关注一下我的账号。我要说再见，朋友们，下次见。